这是网上一张经典图片，看得我是笑中带泪。不夸张地说，每天我接受的红色问题至少都有20个，照这么收费，我也年入千万了。图片的含义是，你的问题描述越清楚，我越乐意解答。朋友们觉得真实吗？为什么你提出的问题没有得到解答，或者没有得到自己想要的答案？所以今天想带大家读一本小书。提问的智慧，希望帮助大家成为更有智慧的提问者，更快、更好地得到答案。书中如果有大家觉得认同的地方，希望能在弹幕中打一个"学到了"，让我知道自己不是一个人在读书，好吗？提问的智慧，引言。在黑客的世界里，你所提技术问题的解答，很大程度上取决于你提问的方式与解决此问题的难度。本文将教你如何提问，才更有可能得到满意的答复。第一件需要明白的事是，黑客喜欢难题和激发思考的好问题。此外，黑客还有遇到简单问题就表现出敌视或傲慢的名声。有时我们看起来还对新手和愚蠢的家伙有条件反射式的无礼，但事情并不真是这样。我们只是毫无歉意地敌视那些提问前不爱思考、不做自己家庭作业的人。这种人就像时间无底洞，他们只知道索取，不愿意付出。他们浪费了时间。这些时间本可用于其他更有趣的问题，或更值得回答的人。我们将这种人叫做失败者 （loser）。我们大多数是志愿者，从自己繁忙的生活中抽时间来回答问题，有时会力不从心。因此，我们会毫不留情地滤出问题，特别是那些看起来像是失败者提的，以便更有效地把回答问题的时间留给那些胜利者。得到快速有效回答的最好方法是使提问者看起来像个聪明、自信和有想法的人，并且暗示只是碰巧在某一特别问题上需要帮助。提问前，在通过电邮、新闻组或论坛提技术问题以前，先做以下事情：尝试在你准备提问的论坛的历史文档中搜索答案，尝试搜索互联网以找到答案。尝试阅读手册以找到答案，尝试阅读常见问题文档以找到答案，尝试自己检查或试验以找到答案，尝试请教懂行的朋友以找到答案。如果你是程序员，尝试阅读源代码以找到答案。提问时，请先表明你已做了上述事情，这将有助于建立你不是寄生虫与浪费别人时间的印象。最好再表述你从中学到的东西。我们喜欢回答那些表现出能从答案中学习的人，运用某些策略，比如 Google 搜索你遇到的各种错误提示，这样很可能直接就找到了解决问题的文档或邮件列表线索。即使没有结果，在邮件列表或新闻组寻求帮助时，提一句"我在谷歌中搜索下列句子，但没有找到什么有用的东西"也是件好事。至少它表明了搜索引擎不能提供哪些帮助。将搜索关键词与你的问题及可能的解决方案联系起来，还有助于引导其他有类似问题的人。认真的思考，准备好你的问题。轻率的提问只能得到轻率的回答，或者压根没有。在提问时，你越是表现出在此前做过思考与努力去解决自己的问题，你越有可能得到真正的帮助。注意别提错问题，永远不要假设你有资格得到解答，你并没有这种资格，毕竟你没有为此服务付费。如果你能够提出有内容、有趣和激励思考的问题，那种毫无疑问能够向社区贡献经验，而不仅仅是消极的要求从别人那儿获取知识的问题，你将胜到答案。有没有人能指着方向？我这还差点什么？我应该查哪个网站？通常要比“请给出我可以用的完整步骤”更容易得到回复，因为你表明只要有人能指着方向，你就很乐意完成剩下的过程。提问时，仔细挑选论坛，要对在哪儿提问留心。如果你做了下述事情，
多半会被一笔勾销或被看成失败者。为保护通信的渠道不被无关的东西淹没，黑客会除掉那些没有找对地方的问题，你不会想让这种事情落到自己头上的。因此，第一步是找对论坛，谷歌和其他搜索引擎还是你的朋友，可以用它们搜索你遇到困难的软硬件问题最相关的项目网站，那里通常都有项目的常见问题、邮件列表、提问档的链接。别像机关枪似的一次性扫射所有的帮助渠道，这就像大喊大叫一样会令人不快，请温柔的一个一个来。弄懂主题，一般来说，在仔细挑选的公众论坛中提问，比在私有论坛中提同样的问题更容易得到有用的回答。有几个道理支持这点，一是看潜在的回复者有多少，二是看论坛的参与者有多少。黑客更愿回答能启发多数人的问题。面向新手的论坛和互联网中继聊天通常响应最快。在任何论坛发帖以前，先看看有没有搜索功能，如果有，就试着用问题的几个关键字搜索一下，也许就有帮助。如果在此前你已经做过全面的网页搜索，当然你应该这样去做，还是再搜索一下论坛，搜索引擎有可能还没来得及索引此论坛的全部内容。第二步，使用项目的邮件列表。当某个项目存在开发者邮件列表时，要向列表而不是其中的个别成员提问，即使你确信他能最好的回答你的问题。使用有意义且明确的主题，在邮件列表、新闻组或论坛中，主题是你在50个或更少的字以内吸引有资格专家注意的黄金机会。不要用诸如请帮我之类的唠叨浪费机会，不要用你的痛苦深度来打动我们，相反，要在这点空间中使用超级简洁扼要的问题描述。使用主题的好惯例是对象偏差式的描述，许多技术支持组织就是这样做的，在对象部分指明是哪一个或哪一组东西有问题，在偏差部分则描述与期望的行为不一致的地方。使问题容易回复，以请向某某某回复来结束问题，多半会使你得不到回答。如果你觉得花几秒钟在邮件客户端设置一下回复地址都麻烦，我们也觉得花几秒钟考虑你的问题更麻烦。用清晰语法拼写正确的语句书写。经验告诉我们，粗心与草率的作者通常也粗心与草率的思考和编程。为这些粗心与草率的思考者回答问题没有任何好处，我们宁可将时间花在其他地方。清楚良好地表达你的问题非常重要，如果你觉得这样做麻烦，我们也觉得注意你的问题麻烦。花点额外的精力斟酌一下字句，使用易于读取且标准的文件格式发送问题。如果你人为地将问题搞得难以阅读，它多半会被忽略，人们更愿意读易懂的问题。描述问题应准确且有内容，请先仔细清楚地描述问题的症状，描述问题发生的环境，描述提问前做过的研究及其理解，描述提问前为确定问题而采取的诊断步骤。如果你认为是代码有问题，向黑客提供在可控环境下重现问题的方法尤其重要，当你这么做时，得到有用且及时的回复的可能性将大大增加。量不在多，精炼则灵，你应该写的精炼且有内容，简单的将一大堆代码或数据罗列在求助消息中达不到目的。如果你有一个很大且复杂的测试样例让程序崩溃，尝试将其裁剪得越小越好。至少有三个理由支持这点。第一，让别人看到你在努力简化问题，使你更有可能得到回复。第二，简化问题使你更有可能得到有用的回复。第三，在提交 bug 报告的过程中，你可能自己就找到了解决方法或权宜之计。别急于宣称找到了 bug， 当你在一个软件中遇到问题，除非你非常非常有根据，不要动辄声称找到了 bug。 记住，还有许多其他用户并未经历你遇到的问题，
否则你在阅读文档或搜索网页时就应该发现了。这也意味着很有可能是你弄错了，而不是软件本身有问题。低声下气代替不了做自己的家庭作业。我知道我是个可怜的新丁，一个失败者，但别用低级灵长类动物的办法浪费你我的时间。相反，尽可能清楚地描述背景状况和你的问题，这比低声下气更好地摆正了你的位置。描述问题症状而不是猜测，告诉黑客是什么导致了问题没有用，所以确保只是告诉他们问题的原始症状，而不是你的解释和理论，让他们来解释和诊断。如果你认为陈述自己的猜测很重要，应清楚地说明这只是你的猜测，并描述他们为什么不起作用。请按时间先后罗列问题症状。刚出问题之前发生的事情通常包含有解决问题最有效的线索，所以记录中应准确地描述你、电脑和软件在崩溃前都做了什么。试着选取适当的排错级别，以便提供有用的信息，而不是将阅读者淹没在垃圾中。如果你的记录很长，在开头简述问题，随后按时间先后罗列详细过程，也许更有用。这样，黑客在读你的记录时，就知道该注意哪些内容了。描述目标而不是过程。如果你想弄清楚如何做某事，那就在开头描述你的目标，然后才陈述遇到问题的特定步骤。别要求私下回复电邮。黑客们认为问题的解决过程应当公开透明。此过程中，如果更有才能的人注意到不完整或不当之处，最初的回复才能够也应该被纠正。提问应明确，漫无边际的问题通常也被视为没有明确限制的时间无底洞。最有可能给你有用答案的人通常也是最忙的人。如果你明确了想要回复者做的事，比如指点方向、发送代码，你更有可能得到有用的回复。关于代码的问题，别要求他人给你出问题的代码排错，而不提及应该从何入手。张贴几百行的代码，然后说一声它不能运行，会让你得不到理睬。只贴几十行代码，然后说一句在第七行之后本应该显示什么，但实际出现的是什么，非常有可能让你得到回复。如果你只是想让别人帮忙审一下代码，在最开头就要说出来，并且一定要提到你认为哪一部分特别需要关注以及为什么。别张贴家庭作业时问题。黑客们善于发现家庭作业时问题。我们中大多数人已经做了自己的家庭作业，那是你该做的，以便从中学到东西。问一下提示没有关系，但不是要求完整的解决方案。删除无意义的要求，请抵制这种诱惑，即在求助消息末尾加上有人能帮我吗，或有没有答案之类在语义上毫无意义的东西。一般来说，避免提是或否类型的问题，除非你想得到是或否类型的回答。不要把问题标记为紧急，即使对你而言的确如此。这是你的问题，不是我们的。宣称紧急极有可能事与愿违，大多数黑客会直接删除这种消息。他们认为这是无理和自私的，企图得到及时与特殊的关照。而且紧急或其他有类似含义的主题有可能触发垃圾过滤规则，潜在的回复者可能永远看不到你的问题。礼貌一点，使用请和谢谢你的关注或者谢谢你的关照，让别人明白你感谢他们无偿花时间帮助你。问题解决后，向所有帮助过的人追加一条消息，让他们知道问题是如何解决的，并再次感谢。除了有礼貌、有内容以外，这种类型的追帖将帮助其他人在邮件列表和论坛当中搜索到真正解决你问题的方案，从而也让他们受益。那么如何解读回答呢？有一个古老而神圣的传统，如果你收到 RTFM 的回复，发信人认为你应该去读读该死的手册，那么他多半是对的，请先读一下。 RTFM 还有一个年轻一点的亲戚，如果你收到 STFW 的回复，发信人认为你应该搜索该死的网络，那他多半也是对的，请先搜一下吧。
更温和的说法是，百度和 Google 是你的朋友，通常叫你搜。